Ryzen SS5 折叠机今天的主角。一开始听到这个名字，其实我也是很乱的，因为之前华为出过一代叫做 Mate X2， 这样它的下一代应该叫做 Mate X3 才对。为什么它会叫做 Mate SS2 呢？原因就是它是个外折折叠机，它是另外一个系列来的。Mate SS 是外折， Mate X 是内折，这样子你们应该就明白了解了吧？ OK， 言归正传，看到标题你们应该就懂了啦。今天这一集呢，就是我的华为 Mate SS2 一星期体验分享。但是在正式开始分享之前呢，我们先快速上手一下，然后想看下去的，我们后面才来深入了解一下我对它的看法。开始吧。我拿到的这个是黑色的版本，第一件事情就是看它的后背，因为这个后背材质还有点点特别，看这是线条格纹，摸上去会凸起来小小的一颗颗，如果你用手指刮的话就会是这样的声音。左边这个吧，红色一条线跟之前一样，按一下就是打开折叠屏的 button， 然后上面三个 camera 加一个 flashlight， 转去旁边就是音量键跟指纹识别咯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，我们来折叠它吧。当我熬一半的时候，很明显可以看到它左右两边是不同 size 的，左边的话是比较窄的，右边呢就是比较宽的，大概就是一个4:6的比例。而且我发现我熬它的时候是需要用点力气的，它是蛮紧的哎，就是我熬要用力的。而且我发现当我做 roti gap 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它是会回弹的。要 gap 下去好吗？看到吗？它那个回弹力度还要是很大一下的哦，很快的哦。所以如果我只是熬一半，我没有打下去的话，它就会停住，然后呈现一个屋顶的状态。而且我发现这次的教练是有比较稳定的，因为它只要多过90度以上的，它都会可以悬停住，超过90度是可以悬停，但是只要一旦少过90度，它就会回弹。 OK， 现在就给大家看一下屏幕，整个打开是 7.8 寸 2480×2200 的分辨率屏幕，关起来就是 6.6 寸屏，就是普通我们日常会用到的手机 screen size， 刷新率 120Hz 240Hz 的采样率。这个 wallpaper 是原厂一来到的原始 wallpaper 啊，我没有 set 过啊。我感觉华为有为了这个折叠机打开的这个动作去特地设计 wallpaper， 你们留意啊。到慢慢打开的时候是可以看到 wallpaper的花瓣慢慢打开的，关起来的话呢，它又会跟着关的哦。这样如果我完全打开，就会有一种开花的动态感觉，有没有？那个视觉观感是很爽一下的，而且画面也是很细致。这两片 screen 当打开的时候，它就成为了一个大 screen， 可是当熬一半的时候就是独立个体。右边这边呢是平常日常使用 screen， 左边就是 lock screen。 而且折一半之后，我屏幕比例就会变成19:9，折起来之后旁边会出现一个虚拟的黑边，让你用起来整个就好像普通手机这样哦。折一半可以站起来看戏用，全开的话就是拿来看文章，有更大 screen 更好的视觉体验。好，给你们看看 Mate SS2 的手机壳到底长怎样，有没有很好奇一个折叠机的手机壳会什么样子的？你们一定要讲有，因为不然我拿不出来。就是这个，它是华为 official 官方标配的手机壳，材质的话类似皮革，我猜是素皮啦，而且上面有一个 H 字 logo， 这边做一个开合的 button 位置，左边是整条可以熬的。这样怎样把它戴呢？首先要把它 gap 起来，然后对准镜头的位置戴上去。 OK， 塞进去了之后现在是 perfect 吗？这样要折叠的时候要怎样打开呢？ OK， 你看啊，这边手机旁边这边打开出来，然后你会看到这边有一个 button 的，这 button 就是给它弹出来，会弹出来了之后噔噔就可以打开了，然后收回去的时候呢，就这样子掉回下去，打打打，是不是很复杂嘞？我还研究了很久才会。是谁发明的？华为，它比较像是开那种日记本，有一个扣的。还有我发现华为有特地为了折叠屏做了不同的界面优化，因为我刚才有讲它的左右屏是不同尺寸的嘛，所以当我开 setting 可以看到画面分两半，一边宽一边窄，这个叫做智慧多窗。后面就是可以利用这个去实现 multitask， notepad 也是这样子， message 也是这样子，大概就是配合回折叠机的特性啦，让整个使用体验更加 symmetry 一点哦。
好了，基本上手就到这边，接下来就进入我的一个星期使用感想。 Mid XS2， 如果你们有看我上一次发布会影片的话，应该会很记得我一直有提到它最轻这一件事情。这样没有对比，你就不懂它到底轻是有多轻吗？来，这三台都是现在市面上看得到的折叠机， Samsung Z Fold 3 271g， Vivo X Fold 311g，OPPO Find N 275g， 而华为 Mate XS2 255g， 它们好轻嘞。但是否一个折叠机轻真的有用吗？其实对我自己来讲啦，当我打开两个 screen 的时候，我其实是两个手抓着的。这个时候对我来讲，轻已经不重要了。就算它 300g 又如何？因为我两个手抓着，我就当它是平板来用哦。真正介意的是当关起来用的时候，关起来之后我单手抓，单手操控，这个时候我却很希望，很迫切希望它是轻的。所以哦，这一台 Mate XS2 它主攻的就是关起来之后的重量跟厚度。打开之后是 5.4mm 厚，关起来之后呢是 11.1mm 厚，整个拿在手上的那个手感是很好的。如果要给分的话啦，9分里面有7分都是手感的分数。这华为到底是怎样把一台折叠机做到降轻薄呢？第一就是后背材质了。其实我一开始拿到的时候，我以为啦它的材质是华为一贯很喜欢用的素皮，但是我是有做功课的人，经过我做功课了解之后，我发现它是玻璃纤维耶，一颗颗凸起来的格纹，玻璃纤维其实是比较轻的。而且 Mate XS2 哦，它是一款外折折叠机嘛，基本上任何有可能刮伤到玻璃纤维的 moment 都给我们关起来保护好了，所以只能讲华为这一步走得好走得妙，因为它取长补短很聪明。第二就是框架的部分，它就是用上了更轻的钛合金，然后它铰链部分就用了超轻钢。第三就是屏幕 size， 其实它比起上一代有做小了啦，我自己是喜欢 7.8 寸的屏幕，它够清晰够细腻，尺寸刚刚好，当打开屏放在桌子的时候是非常 flat 非常平整的，它就像是一面镜子这样平整。第四，它少了一颗 TOF 镜头，它现在只有三颗镜头罢了，一二三，主镜头 50MP， 超广角 13MP， 还有一个支持光学防抖的三倍 zoom 镜头。这就是集合了这四点 ，Mate XS2 才可以做到又轻又薄。但是哦，有一个小缺点要跟大家讲，就是因为它做到很薄，散热方面哦，其实就更难了。像中度使用一段时间，比如说你拿去打游戏啊、剪片啊、猫地大箱子哦，它卷轴的部分会开始变热。所以说这一台折叠机它更加适合热常使用一点，比如说刷下 TikTok 啊、Facebook 啊、IG 这些。而且折叠机刷 TikTok 感觉真的很爽，画面是真的有变大，不信你们看。OK， 比如说我现在看这个影片啊，你看哈，这个苹果这边已经被切掉了，因为我开着半屏。但是如果当我一开全屏的时候，苹果是整个看到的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从我拿到手机到现在已经一个星期了，各位，我日常使用，还有我一直拍 video testing 开来开去，关来关去，已经有两三百次开关了吧？来给大家看看它的折痕明不明显？是不是很不明显？我自己都看不太到。都不明显了，我怎样看到？就是超不明显。这是 Mate XS2 增加一颗前置镜头在右上角，形状是一粒 Panadol 挖孔型的，拿来 video call 就是可以这样做。折叠机的好处就是可以一边聊天一边找资料等等，左右两边一起用，拿来看戏的话，这个挖孔其实也不有太大影响，过关。最后关于 APP 下载也是最多人担心的问题啦，其实目前呢 APP Gallery 可以 download 到很多我们日常有用到的 APP 了啦，比如说日常用到的 Banking APPs 啊、Shopping Apps 啊，或者是社交媒体 Apps 这些， Google 相关 Apps 也是可以直接用 G Space 来用到，只是每次用 G Space 哦，大家看三秒广告，这点有点烦啦。好啦，这些就是我用了 Mate XS2 一个星期的使用感想。看我刚才讲的种种哦，其实就可以总结出这一台折叠机的出现就是为了两件事情。第一，追求大屏的震撼感，只要用过大屏的人基本上都很难回去小屏幕的，这边要做的就是哦，让折叠机去迎合大家对大屏的追求，你们大家喜欢大屏嘛，这样折叠机就足够大屏给你们哦。第二就是秉持轻薄小巧的手感，让它可以留在手上更久一点，用得更多一点，简单化聪明。
而且我突然发现华为是史上第一个出过三种形态的折叠机的厂商，而且这三种还在卖着，外折 Mate SS2， 内折 Mate S2， 还有上下折 P50 Pocket， 每一款折叠机都有自定义不同的 UI 的，我其实想想还是挺不容易的，拍手。